路况可能倒过，爱一点钟啊，一点钟吼，一点钟啊，啊，几个列车，坐公车两点钟，坐公车。就讲啊，迄条路行唔免嘞，然后三十分钟就到。我坐公车拢走高速公路。啊，你公车一定较久诶，我是讲开车。我今仔再来上学，再来叫。啊，即马我诶时间已经到啊，吼，啊我来讲较短。啊，过来搁讲下集，哈哈哈！我来接吧，吼。先讲啦。因为我，我有讲我毕业的时候，我就答应啦。啊，我哩，因为我哩阵啊吼，要做兵爱抽考啊，两抽官哩要做啥物兵啦？啊，原则上高三的时候爱做两样代志，第一样哦，爱加入党。所以我的校长入党是拢当大人分一张，啊大人写，啊介绍人拢校长，所以我嘛有加入国民党，是安尼加入的啦。啊，了后是讲爱申请，一般的人拢爱申请迄落反征嘛。啊，我迄只是因为我想讲我官毕业了要做兵，所以我那个讲我要提早，有申请提早。啊，结果抽稿啊会单来吼，啊，我就。袂赴下关去抽稿啊，因为在上课，所以我的兵单的抽稿啊是别人替我抽的啦。啊，阮迄家己抽的是吼，啊有空军嘛吼，啊有海军舰艇，有陆军嘛吼，一般他拢是抽安尼。啊，到尾啊，我才去的是讲我的口啊，甲我抽好的，啊吼，甲我抽海军舰艇，十支枪啊嘞吼，一种毒枪。会当抽到海军准足好，啊，我强抽着，啊，我就变作感觉讲，啊，等我呐去做兵，我都爱坐船。我讲我搭坐船就艰苦，坐船会晕船呢，哦，就烦恼安尼吼。啊，结果我是12月19爱入伍，啊，主战就甲单银行迄落离职哈，甲经理讲我去做兵，啊，银行嘛加功夫吼。啊呢，全体员工吼，借个机会啊，办桌，吼，啊去餐厅食足好料的安尼吼。啊，都有一个囡仔要去做兵啊，啊，迄公款就当拨咧，就当做，好说好，都丰盛的要请一顿吼。啊，佫较趣味的，你讲我要去任务吼，啊去报道了时吼，唔着爱坐迄个公路局的巴士吼，甲阮载到左营的新兵中心报道。啊！我出主席，我坐着阮爸爸开的车，阮爸爸坐着公路叫我开车呢。哎，介嘛唔知做到牌拍个过，哎，要塞专车，我坐阮爸，阮爸爸送我去做兵的呢。哦，啊，入去到迄个海，迄个做洋海军的军区内底哦，啊落啊，我等搞我的便拢弄脱了，敢包啊跌倒，我即摆就话唔免载我入行李啊，等安尼去任务做兵啊。啊，海军真趣味啊，海军入面吼。啊，就有一届就集合啦，就讲吼，啊，咱即摆来调查讲上会晓收水啦，吼，啊，因为海军无一定会晓收水啦，我会晓收水，啊，就讲集合就捉起来，还讲哦，会晓收水的野手，啊，我天天捉臭皮，安怎那安尼，我啊先讲我会晓收10000公尺，这就出来，我就叫出来，啊叫来伫个游泳池边讲，来你跳咧，跳咧收看卖咧，啊。啊，游泳池对我来讲足简单嘞，我跳了哦，一竿仰了下去，背转400公里去。我讲你起来，你上去，你好个嘞，你没跳，我都没个事。啊吼，会游泳的比例真低，我那时候在做兵，然后不到10%。啊，哎，即摆囡仔看有靠机会通啊吼，会用我注意。啊，我迄阵啊是会晓收水的人足少，所以我那迄间咧，规个拢去收吼，会晓收的吼，才几十个啊，过了百人安尼哦。捉住，啊！因为会晓收水，啊，所以吼，我去做兵做到第3个月呢。啊，阵啊，咱海军有一个部队啦，吼，迄个部队的名叫做 UDU 啦 ，UDU 叫做中华民国海军水中爆破大队。啊，你对我都唔捌听过，我都唔知影。啊，就叫惊啦。啊，阮迄个班长。一个足听我的，管伊讲要借几目镜，我挂。伊讲若挂目镜吼，人无爱。
伊咧近视的无人爱你这去做迄种兵啊。我讲唔免啦，早著搁挂目镜，啊有影，无挂目镜拢叫警，啊真正搞掉啦啦，恁才拢集合，啊著排队吼，啊著落去因的基地吼，气氛的，啊阮迄是中华民国第一届这个部队的兵吼，有去招着，阮来义务役。就是阮做三年兵，阮拢毋是志愿。即、這个部队内底所有的人拢爱志愿，拢爱志愿。啊，阮入面吼，才甲人讲，讲吼，毋茫讲恁啊结婚了是，会当志愿。哦，啊，想到都，食下啊，当要做兵做一世人，啊，做袂停哦。啊，阮迄阵啊，都拄啊好啊，都拄啊，甲我同款。民国六十年结迄个一时运的时候，我要丢入去潜水艇。迄阵啊，在买美国要接海龙的。啊，我内底两个志愿，啊，志愿来交你，真正啊，志愿交你这样去。啊，听讲台语袂歹，哦，也加入民国。啊，我内底啊，我同你同我哩记的安尼吼，真正有两个志愿入去潜水艇，哦。啊，结果我半年了时候。我最后去平湖收魂，啊平湖收魂是拢专门去收去藏水啦，啊甲去爆炸药啦吼，拢讲伫迄个赛事遐收魂了结束转来，转来入队，啊阵啊阮入队的规格作业，阮入队爱训练各级，我收魂已经收魂六个月啊，啊结业了是，入去还阁收魂过各级。啊，一年的时运内底哦，我也拄着几个状况。第一项吼，有一届美军的迄落海豹队吼来，啊，就来阮的部队内底，甲阮做伙，阮甲因做伙受，所以我有甲美军海豹队做伙受训一段时间。啊，因受训了是因去越南啦，哦，啊，伊是在咱台湾是学者讲咱的东方人的面孔要安怎识别啦，人来讲可能。啊！恁这东方的黄种人哦，看个大拢同款。哎，啊，所以因来才教阮做伙困，做伙食饭，教阮做伙训练了时吼，因才对越南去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阮有一个爱摕迄个 UDU 的合格章啊，一个合格章。爱合格章哦，有规定哦，爱经过审讯。所以我去审讯，你们知道嗎？我做三期的。哇塞！唔是六个。海的、浅的、水的，哦，遮拢都合格了是，还去算。我搁去屏东算，算分了第二期，我搁去服训。哦，我做兵做到足天才，大家拢下吊迄种会到的。啊，我因为我较悬哦，啊我跳船就跳东门，东门你听有无？东门就是挡住飞机的门头前遐啦。哎、嗯，啊第一就跳第，啊教官讲跳，啊你来跳第一了。我足死胆，我跳我拢无论的，即个就跳的，我种蠢死的。啊，其实你受训的时候，那做过山兵的人就知影，人迄个最高的高层哦，多少三尺，嗯，三英尺。你较低你也唔惊，较悬你嘛唔惊，迄个高度多人类上惊的所在。啊，所以拢我咧跳铁塔的时候，拢是迄个高度在跳。哦，啊，你若迄个是，你若迄个克服迄个巨大过啦，啊，就所以真侪人跳出吼，拢爱经过种基地训练。啊，我着经过安尼差不多将近要到年半吼，啊，做三年兵也一半年一半拢伫训练。啊，我有摕着迄个合格证。啊，这是咱会使讲咱的国军内底吼，第一届吼做义务役的吼，去摕着合格证。啊！较早拢一定啊，志愿的无迄种、迄落、即种较简单的，然后就退掉。啊！我做兵中间有两个真趣味的代志。第一个啊，因为我是国民党员，啊，我搁是中山市工作委员，你要听啊？啊！迄就是部队内底吼有党部，啊，党部内底吼就是有一挂遐委员，啊，我是内底委员，啊，委员吼有介绍好康的，就是那足操你唔免去。哦，啊，若啊较软块，拢叫你，啊，迄我拢有享受着，吼、哦，你知影讲，讲若要做飞豹，我著甲志愿咯，啊，飞豹吼，拢七到几十日的吼，拢毋免操过，啊，干伫遐做飞豹就会使啊，吼、哦，这种代志，
拢真趣味咧经过吼，啊个，我咧做兵的时候，我的教会逐礼拜拢甲我寄酒过来，我台东教会，啊，规个部队拢足惊吓，讲啊，长老教会的多报，你都跟他在通、啊。包括啊，我就那个长老教会台东教会出来的青年啊，啊，我来当兵，因都关心我呀，所以大家把人叫酒过来，好不好？啊，我的酒过吼，拢爱经过辅导大家，真的是检查过，啊，不时给他问讲啊，你们教会现在怎么样？我讲，我就来当兵，我都知道怎么样，我知道校体通都是做报啊，做寄来的才是啊，哦。啊！第二，我顶后咧分享，讲我做兵拢有点待遇，我拢去写情书。哎，是是是是是，我情书逐张拢叫检查过啦，所以拢无秘密啦，逐张拢甲我看，看好个阿公，哎，你现在要怎么样啊？哇！都甲我指导，联合作战咯。啊！但是安尼都成功咧，我听讲顶下就结婚啦。顶下就结婚啦吼。啊！我结婚了，我又搁等于在当吼，等于上班。啊，我等于就是吼，当伊人有讲我要搁等伊吧，有使搁复职啦。我讲我无啊，迄工课吼，迄工课吼，我无兴趣，因为迄种室内工课，啊办公室工课。啊，结果我去带迄个铁路局，我入去铁路局。啊，铁路局我是带伫马路亭，马路亭你有冇听好无？咦、嗯，哎、欸，一个医院中间写伫，啊，伫马路亭，迄个就。货运服务所专门伫办货物，啊，台东上大个马路地个站是伫马啦，即摆已经无啊。哦。啊，马仁站吼，诶，红站我伫伫遐，啊，办迄个铁路运输吼，台东所有个经济要诶运输名拢伫我手底，第二，中油个油是我有，哦。对华人港有，一个有，我当我咧，拢迄工课拢我咧办。台东糖厂肥料拢我有，糖拢我有。甘蔗因家己火车咧走，毋免经过铁路局，吼。啊，英皇大厂，伊来咧带拢我有。伊管迄落管抓子，哦，啊个架坡啊，迄落糖厂一个架坡啊，爱白哦，英皇大厂，啊只铁路也加工过。差不多在一要紧的诶经济动脉吼，拢是伫迄个货运内底咧办，啊，即个铁路好，所以我伫遐办差四五年，啊，迄个单位我一般拢不甲做熟的，因为我是理会员，我专门伫处理遐货，啊，我是台北铁路局去干接货运业务啦，啊，我伫遐经过安尼了后时，有一届的。嗯，阿公哦，即摆咱花东铁路要拓宽，较早的铁路一摆，阿尾也要拓宽。嗯。啊，拓宽的时候，讲有迄落啊，叫机工的开袂歹，只开车就好啊。啊，因为我咧办货运的时真无用，就是讲，搭帮车来哦，拢啊伫遐只看有货无啦，啊那路货三货啊，叫鼓励去用货，皆无用吼。啊，种啊来来迄个。人个伫拓宽的所在安尼吼，所以我有去拓宽处，啊，我入去伫三里站，迄是新的站，拢总拍防空，啊，一代拢唔知影，因为经过拍铁路，经过拍防空吼，啊，出来就才出来到伫台东个点个新站，要出台东新站，直接拢山，拢山，啊，所以我伫遐有待一段时间，就铁路叫我就待两个单位，就是拓宽处，啊，甲马路地。后来我才有刷来到一个月，啊，我伫遐伫待伫中间的时候，伫台东教会的服侍啊，因为我的囡仔吼，我的查某囝吼，拄啊要读迄个幼稚园，啊，所以就读台东教会幼稚园。啊，我吼，我的服侍吼，比如讲，那礼拜刷，吼，啊，我就招呼遮的青年团结啦，吼。啊，遮个迄个主要老师啊，吼，啊，我会开教会车吼，去海墘啊，吼，台东海墘啊，啊，去办日游啦，办日游，啊，特别去到对台，
去到迄个加罗兰港，吼，啊，过去去到即卖美丽湾开发的那个海湾啊，迄个海湾我每个礼拜都去游泳，每个礼拜都，迄个海湾我就足熟，我就客气我就打对头就好，足熟。啊，我带遐个助理老师甲遐亲个，啊，落遐深海水，因为遐干那台东规线干那迄个所在有成海水异常，因为伊唔是一概落。一直慢慢的斜坡，人工比较礁石，可是那个黑湾就倒是，所以那个湾吼是真水的所在，结果人迄要底下起饭店，要变成私人用的所在，所以我是很反对吼底下用私人的名，因为迄大家公共的当也当剩的所在嘛。包括今仔日的时间，我先告假的，好，该这个连续剧啦，哎，那个讲啦，好，你两个在咱教会博士什么名？就是张清溪哈，他就是张清溪博士。哦，多谢多谢，市长都甲咱分享吼。啊，咱确定会去哦，同款来去台中路81号。哦，阿娘，你有说需要阮斗载啦吼？确定想讲，蔡长你也使缀阮行嘛吼？啊，佫有谁呐需要，我会使佫加载两个。哦，啊，再来去咱遐 ，OK， 啊，81号就伫个大中路拄啊第三期啊对面，再次的病院拄啊隔壁第三间吼，最爱去。啊，咱迄个票吼，咱拄啊讲票的代志，这个票大家都尽量推啦，哦，尽量推。啊，我甲蔡长有去想着，咱有哩驾驶遐大学生吼，会使鼓励，啊，鼓励啊，你若搞作业吼。头前50名，这内底半价，阿姨发现就总来，咱替负担一寡吼，类似安尼啦，鼓励啦，这我后来发现真侪学生因愿意安尼，咱无甲鼓吹，伊毋知影，佫因嘛较无迄能力啦，你若1000块的票，可以出500的时吼，足侪人会比送人佫较好吼，这是袂歹。好，要请牧师吼来甲咱做庇护的祈祷进行。有一项代志嘛，需要甲大家拜托者。阮中华路教会王武创牧师吼，即马已经准备进中华基督教病院，啊，肺腺癌大开刀啦吼。所以迄个李时洲长老是伊伫个朋友，我是高雄该设立啦。李时洲啊去到美国，啊，即马转来伊就是要见王武创牧师，所以甲咱的迄个时间调慢一礼拜。我本来是20日迄天吼。伊都爱，不，十四都爱升，今十四嘛吼，本来爱升降，但是因为安尼，所以啊调来后礼拜吼，我不错，无输去开刀，听讲5天就使出院啦，所以李时洲这边建议这个甲说的诶文书啦，文书了，爱就要来咱家啦，所以这个行程嘛，伊都中少年啦吼，和我不错无输，靠迄困难吼，伊共祈祷足济啦。即马咱嘛在加持咱的基督的力量，可以通我突破这个难关。因为伊甲陈建仁副总统同款，拢是无代无志去扫描出来，哦，无代无志做一个高单位的迄款 X 光，啊才发现就讲肺腺癌。但是陈建仁副总统伊是安尼啦，我互伊厝的人知影，家己先去开了才甲伊讲我开好啊，好，互因查某囝拢护士啊，护士的迄护士啊，甲骂老爸啊骂到要死，你还无还债哦？因开刀拢有 risk 呢，迄位麻醉队啊怎定的？哦，所以这个不是你滚笑的代志吼。好，阿来请牧师。咱教会7年前哈，礼拜一当时是中会议，中会议长啊来家做，亚河山甲咱主持讲道啦，好一个。啊，伊算是伫遮，迄一日伊的职位是中会议长，中会议长来家做事宜的款。对，啊，这是安那？我有一个困扰问题吼，我先想到，我甲普通两个在讨论，咱10月20唔到，从我报名，我8点，我8点就要到，对，进去，4点就要挂断。但是咱各自的车辆，有的人会是提前到，有的人会提，就讲我就要通好了。哦，要提到位啊？啊，咱倒转啊，要塞到迄号做国家剧院，啊，刷场了，就家己。所以刷掉了，各自回，各自坐什么卡布啊，啥拢会使吼。
挑一个，好，谢谢，谢谢。当时我唔知道你嘅消息啦，但是我同你讲，我木叔是无人知。我啦，伊张专长来甲我讲。OK， 专长讲，啊是甲你讲俩，结果你何大家唔知啊？我拢知啦，拢知。因为伊无爱为你回应。哎啦，我可以负担啦。所以，拢知啦，拢知啦。所以拜托咱卖去讲这代志啦，吼。来，咱来感谢啊。来，咱来献上我的感谢，总安感谢你啊！无论阮的生活，或者是阮对你啊所领受的时间，愿主你祝福阮对你所托付的代志，帮助阮愈来愈知这间教会以及阮的信仰，拢是对你祝福所来的。所以，当阮所领受的时间，主，阮知你会为阮担当，啊，阮无得担心，无得挂虑。透过所有同工的努力，我们在这项代志会得到上帝极大的欢喜。但我们要四散，等下要来台中路兄来读上帝话，愿主多多祝福。祈祷救主耶稣基督名求。阿门。好，咱今日到这，多谢大家平安，平安。谢谢。